楚江怀古，五言律诗，唐，马岱。露气寒光急，微阳下楚秋。猿啼洞庭树，人在木兰舟。广泽生明月，苍山加乱流。云中君不见，静夕自悲秋。这是一个秋天，诗人马岱被贬至江南，来到洞庭湖畔。光是寒光，阳是微阳，仿佛一进入秋天，阳光也变得有气无力。你看，一叶小舟飘然而去，孤独而落寞。你听，两岸猿猴不住哀鸣，凄厉又惊心。一轮明月从洞庭湖上缓缓升起，涓涓乱流在苍山之间肆意奔走。诗人忽然想起屈原笔下的云神，可是神话本就虚无缥缈，屈原也早已走进历史的深处。诗人悲秋，更是悲叹自己不幸的遭遇。古人最擅长渲染寂寞，字里行间都能读到诗人淡淡的忧伤。